好，大家好，为大家展示的是这个宾士配的主机Baker B2140的主机，它是卡带还有广播功能。那我们现在已经改装成这个蓝牙音乐主机为大家展示这个蓝牙的音效还有同步的效果。好，我们看上面这台平板一样已经连接上蓝牙都没有任何的耳机接头那我们直接播放我曾在梦中惊醒，才发现眼角两行热泪，已湿透真情。也曾在轻抚琴弦，才发现晶莹闪烁的泪珠，已悄然滑落。候鸟已南飞，枯叶。我曾在梦中惊醒，又如动知秋。你是否珍重我的好，展示到这边，谢谢各位的观赏。